您好，今天我要介绍的人物是西坡的奥古斯丁。他之所以叫这个名字呢，是我查了一下，他说是中世纪在西方教会影响最大的一个神学家，是一个哲学家，也曾任大公教会在阿尔及利亚城市，他的前身叫西波啊，西波的主教。所以呢，基本上查到的资料都是以这个名字来称呼他，就是西波的奥古斯丁。从他的生平，我们可以看到，他是354年出生在罗马帝国北非的一个塔加斯特城。当时他的父母都是非洲罗马化的白人人，所以他从小呢是跟随他虔诚的母亲呢摩尼迦去学习基督真道。但是他有很长一段时间的挣扎，就说在少年的时期呢，奥古斯丁是才华横溢，但是他的生活也放荡不羁。所以，在他19岁那年呢，他受了这个奥古斯丁受了这个西塞罗的影响啊。西塞罗是当时的罗马帝国一个哲学家、政治家，也是一位律师、作家和雄辩家。那么，他这个时候受了他影响之后呢，引发他去追求智慧和真理的心。但是直到30多年之后啊，他才受洗，归位这个基督的门下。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他的母亲为他流泪祷告了31年之久。所以从这个过程让我们也看到，就是说，因为母亲能够在孩子的生命中的巨大的影响啊，首先把他带到这个基督的真道之前啊面前，然后经过不断的流泪为这个孩子，就是他一生做这个祷告，终于让他归信主耶稣。所以这也为我们做母亲的，作为父母的，就是说，树立了很好的榜样，所以母亲呢，也应该是奥古斯丁这一生中最有影响的一个最重要影响他生命的一个人物。那另外一个人物呢，就是在他30岁之后呢，他遇见了这个就米兰的主教叫安波罗修，跟他一起学习天主教信仰和神学，在研究了各种宗教和哲学之后呢，他有心信奉天主教。到了32岁那年，就是生命有了彻底的悔悟。33岁呢，受洗啊，接受了这个洗礼。那么接受洗礼之后呢，就说他34岁回到了非洲过这个修道生活。在42岁那年呢，就是成为北非这个西波的主教。所以一直到他去世啊，75岁的时候离世。所以他在很长时间都是做这个西波的主教。所以可能这么。因为这个原因，所以大家称他为西波的奥古斯丁。OK，so 我查了一下，就是在这个网上看到这本书，就说这是一本最经典的介绍这个奥古斯丁传记的著作，是作者呢是 Peter Brown，就是彼得·布朗啊，他是普林斯顿大学荣休历史学教授，也是权威的奥古斯丁专家。他特别是研究这个晚期罗马帝国宗教史方面呢，他是一个最杰出的历史学家之一。那么在这本书上，他也介绍了这个奥古斯丁，就是这本从这个传记的这个角度来介绍他，说他是北非迦太基西伯主教，4、5世纪的是西方的教父，是基督教思想史上最重要的、对后世影响最深远的哲学神学家。被大公教会称为恩典博士，啊，现代德国教义史家就是哈纳克曾也指出说，基督教教义到了奥古斯丁已经大致完备，其后的神学家呢，也不过是为他的思想做了脚注而已。所以他的神学观点呢，及早期基督教思想之大成，历经这个中世纪的沉潜发展，到宗教改革运动时呢，成为神学争论的焦点。这也就是奠定了他作为教义史上雅致论述轴心的地位。就是这段呢，就是对他这个奥古斯丁的这个生平呢，做了一个简短的概括吧。所以就是这本书应该是他最经典的介绍他的传记的著作，就是这个 Peter Brown 写的啊。从我们对他这个我查到这些资料介绍关于他的哲学和思想，因为他是一个哲学家，也是一个思想家，就是神学家啊，就是他的哲学思想集中在这几个方面啊。第一个就是说三一论，就说他在他的著作《三一
三一论、三位一体论中强调一神的真理、认为神是由三位一体，由父、由子、圣灵所共用于一体的，本质上是一，所以这也是我们现在信仰的所根基啊，就是三位一体的真神。那么罪论也是他的一个哲学的这个神学思想啊，就是他认为他的奥古斯丁，他认为这个原罪与恩典观啊，都是来自于他的那本著作叫《与罗马人书》的研究啊。他认为，即使人未曾堕落，人未来的命运忍得就是完全要依靠神的决定。他发现罪主要的根源是用对自己的爱取代了对神的爱，所以我们现在想，如果我们对自己的爱超过对神的爱的话，这就是我们的罪论啊。还有呢，就是救恩论，他认为相信只有神能恢复罪人自由意志的自由，就是更新与重生，而这正是神恩惠的工作，就是神的救恩临到我们的身上。那么还有一个重要的思想，哲学思想，就是他的教会论与这个圣礼观。他认为教会是需要有合一、圣洁、普世性与使徒性。那么圣礼呢，他认为圣礼的功效是在于设立圣礼的那一位，而非执行圣礼的人是否圣洁。因此呢，就说有人认为奥古斯丁这个圣礼观在基督教成为罗马国教之后，在政教合一的这个体制下呢，显得是符合需要的。或许这正是奥氏思想在中世纪备受尊崇的原因之一。那我现在回想起来，我觉得思想一下他这个圣礼，就是说因为这个圣礼是我们人去执行的，所以人都是有罪性的，所以这个执行圣礼的人不一定是完全圣洁啊，只有神是圣洁的。但是呢，这个圣礼设立圣礼的这一位是神，所以他是圣洁的，所以这样子可以理解，就是他的这个圣礼观，这是他的这个哲学思想啊。那么他一生其实的著作是非常多的啊，就是他生平的著作多达113册，有这么多。那么我这就取了他的，就是列了他三部主要的著作啊。首第一部，我想是我们大家都听到比较熟悉的啊，就是《忏悔录》。它是以祷告自传手法所写的悔改的故事，大概就是他在年轻时代的经历和他最后悔改归主的这个故事啊。所以当中他描写了他的早期的这个啊归信时的内心的挣扎和转变的经历，这个我想是我们大部分人都听到过的这个啊。那么另外还有一部重要的著作呢，就是《三位一体论》，它主要是介绍这个心理学模式的三位一体论啊，把神的统一与人的统一做对比，以及神的三位格与人的三方面做比较，这是这部著作。那么还有一部比较重要的著作呢，就是《上帝之城》，它是主要论述了神圣的这个照管及人类的历史，提醒着神的国度是属灵与永垂不朽的，而并非是这个世界任何一个国家能取代的。所以这是这部著作的这个中心思想。那么这个是我基本上从这个维基百科上查到的这些内容，也在这儿分享给大家。好，那分享就到这儿，谢谢大家。好，谢谢茉莉的分享。我怕我们你学习这个呢，也可以让孩子们呢读这些书啊。你如果早一点知道有这些好书呢，你就可以介绍孩子，或是说自己可以再去读，其实我每次想到这些很有名的思想家呢，盼望我们这个世代呢能够也再有像这样的伟大的神学的思想家的，那很多这些呢是要有更多深度的去阅读培养的哈。好，我们今天有很多要谈的哈，我也加了一些新的东西了，真正的救赎，其实跟上个礼拜讲的，很有相关，因为上礼拜讲到没有罪的乌托邦的世界，你给了什么样的诊断呢，就会带来什么样的治疗方法，所以这些都是 建构在上个礼拜，整个这个世界观的过程的。所以一定要记得这四个，第一个是什么呢，车姐妹还记得吗？世界观的四个基本问题，第一个是什么？
创造，创造，然后堕落，堕落，救赎。所以我们今天进入到第三个阶段了，救赎，救赎，怎么去修复？然后再进入到复原 restoration， 我们怎么样去活出来？所以今天这个决定了我们以后怎么活了啊。人类共同的渴望，自从第一位夫妇在花园里误入歧途以来，这种对救赎的需要就已经烙印在人类的灵魂上。这种渴望是普世性的，每一种宗教和世界观都试图提供某种形式的救赎。你会发现每一个人都有这样的一个渴望。我们被神赶离了伊甸园以后呢，其实就缺失了那个跟神的关系，所以我们不断的想回到神面前，各方面的宗教都是想提供一个回到神面前的路，比如佛教用涅槃，犹太教用赎罪的好行为，伊斯兰教用冒险走过审判之间的天堂，都或是很多哲学的思想，都尝试在提供人一个道路。你说救赎也好，或者说能够回到神的面前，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是远离了神的，我们是迷路的。但很多时候我们很能够清楚界定说，哦，这是宗教。但是其实呢，很多其他的思想观念也都是宗教性的。广告真正做的事是贩卖救赎的普世盼望。所以讲到这些物质主义、商业主义，我觉得这是世界观课程让我们扩张这个视野的，知道说我们日常所处的各种思想其实也都是宗教性的。不是说你今天进入一个基督教的教堂，或是到了天主教教堂、回教，那个才是宗教性。每一个事情其实都是宗教性的。这本书提到很有意思哈，他说以前的顺序呢，属灵的次序是你有罪，然后你有罪恶感，然后你要得到救赎。但现在心理学是怎么样呢？你有问题，你焦虑，找解决的方案。所以就像上礼拜我们讲的，是没有罪的，你只是有问题。所以他说到宗教和广告的强大魅力是一样的，两者都向我们保证我们将会得救。你不觉得吗？那个所有的广告，减肥前减肥后，吃了这个药或是做这个运动怎么样，吃了这个餐，这不就是在阐述一种救赎的观念吗？所以呢，这个书里面提到呢很有意思，他说以前这些做广告的呢都会去找牧师啊，来向他们寻求帮助哈，因为跟他们知道这种广告呢跟救赎的观念其实是很像的。所以他说现代广告呢是每个客厅都成为 cathedral， 都成为大教堂。不要紧，你坐吧，你正常坐没事，你凉就凉着。不是，我说我坐凉了，你要坐。我要正常了就行。所以这个你看很有意思哈，这个思想市场中的任何信仰体系，吸引任何追随者的运动，任何有这种能力吸引人的呢，归根究底都是宗教性的。其实或许你说那种娱乐啦，我们都在追星啊，某个角度来讲也是一种宗教性的。我们透过追星这些偶像能够满足我们心里的一些空缺。 OK， 所以这是一个前期的概念，让我们知道说呢，不是只有所谓的宗教才在提供这种救赎的观念，其实在日常生活里面，广告啦，各样的思想观念、哲学观念都也是在提供一种宗教性的救赎。
然后二十四章这里提到你解放了吗？你就看到说这是他那个书是写到1970年到几就已经发生这种事情了。那我们现在去年很多人去年才醒过了，他就提到一个女学生，她去了大学以后呢，她说呢，她受够了这些思想观念，说我厌倦了成为受害者了。她就说了，她一到了大学以后，她读了很多这种女性主义的书啊，她这些书呢，把每件事情都让女性觉得她是一个受害者。那如果不是追那人类的困境、苦难和不公义的根源是什么呢？到底是谁是祸患呢？什么是解决方法？什么是通往正义和平的道路呢？没有神呢，就是这种思想的观念，叫上升的神话、进步的迷失啊。它是基督教神的召唤的世俗化，历史朝向荣耀的结局迈进。其实这就是从进化论的观点来的，人类如果是进化的，就是会越来越好。所以呢，就好像这个电扶梯啊，是一直往上走的哈。他就否定了罪，罪必然进步，成为伟大的乌托邦运动。那是谁？这黑格尔提出来的。在黑格尔之前呢，大家认为生命是种静态的生命阶梯，每一样东西在每一级阶梯都有它的适当的位置。但是黑格尔打破这个，变成一个动态的，是一切从一个阶梯移到下一个阶梯，直到完美之境。所以它影响的就变成说，不单单进化，不是单是生物上的了，还有习俗、文化和概念。所以这样的观念呢，就把进化应用到我们生活的每一个层面了。记得啊，思想带来后果 ，ideas have consequence。其实我们在这里所学的世界观，就是在打一个思想的战争了。那从黑格尔那里提到呢，就变成马克思了，因为马克思呢是黑格尔最著名的门徒啊，所以你就发现一个思想观念就会影响一个思想观念，就影响一个。你会说我们这里是在学有关 Chuck Colson 的，啊，那 Chuck Colson 是学习有关这个谁 Francis Schaeffer， 但是更重要就是说这些观念是从圣经来的啊，所以都是有这样的一个思想的一个脉络可循的哈。那马克思主义就是上升神话的一个典型的例子，现代人努力使上帝的国度世俗化，在这世上创造一个纯粹人类的天堂，这不是很吸引人吗？对，我们可以照着用着自己的方法，不需要神，我们可以创造一个人间的天堂。当然我们很多人我们都知道这些过程了哈，过去的这些，但是呢现在是新的演员了，旧的情节还在。过去是谁？是无产阶级被压迫，压迫者是谁？资本家。对，这是我们讲我们都很清楚的。但现在呢新的演员上场了，谁？被压迫者是谁？妇女、黑人、LGBTQ+， 那谁是压迫者呢？白人、男性、异性恋，还有基督徒。可能这个会加越来越多了哈。甚至我最近读到，就是说，你如果是完整的家庭，有爸爸、有妈妈的，这也是算压迫者的，因为你比别人拥有更多这些别人没有的。那我想我们最近都听到很多这种 CRT 啊，种族的批判理论哈，我终于借这个机会呢去多看了一下这个哈。那这个是 UCLA 他们就说
自己阐述说，哎，什么叫做种族批判理论呢？茉莉的，你帮我们读一下好了。你没有看麦克风。CRT 认识到种族主义在美国社会的结构和制度中根深蒂固，个别种族主义者不必存在，就注意到制度性种族主义在主流文化中普遍存在。这是 CRT 用于检查现在公寓结构的分析镜头。CRT 认为这些权力结构基于白人特权和白人至上，这是有色人种的边缘化、永久化。好，谢谢哈。当然，我们在看这个大英百科全书，他说是认为种族批判种族理论是认为法律和法律机构本质上是种族主义的。种族本身不是以生物学为基础和自然的，而是一种社会建构的概念。白人使用它来促进他们的经济和政治利益，变成在消费有色人种的。所以这是一个定义的概念啊，就是说它的，就像好像说我们的信仰宣言哈。那这个呢是1989年的 Derek Albert Bell Jr. 所提出来的，他跟几个其他的教授提出来的，那他是哈佛法学院的教授哈。所以你就可以发现很多这些思想观念都是先在校园里面发展出来的，然后我们都觉得校园里面没什么嘛，反正就是一种理论上面的探讨嘛。但是随着时间的演化，更多人去学习，那这个是在这个山顶上的，我们如果 Seven Mountain 你知道，那就慢慢慢慢就开始影响了啊。那什么叫做批判呢？ Critical 呢？在社会科学中，批判是发现和揭露问题，以促进革命性的政治变革。它意味着是革命而不是改革。所以你就会发现为什么说，诶，警察有问题呢？不是去改革这个警察制度，而是 defund the police， 就把它取消掉。所以你就知道说这种思想观念是有这些后面的这个，它不是要去改革的啊。而且叫做问题化 problematic， 就是呢寻找系统用不完善的方式合理或不合理制造噪音，而不是在任何可识别的活动中，尤其是建设一些建设性的东西啊。你去找我们世上哪有一个不是罪人的，哪一个结构哪一个没有问题呢？但他找到以后呢，他就会去制造噪音。那目的呢，不是要去建设性的，而就是要毁坏性的。所以你大部分去听这些抗议什么，其实呢很少有具体的这种 solution， 这种解决的方案的，主要就是在制造噪音，制造问题啊。所以这种批判性的就是这个样子啊。那理论呢，其实就是一种世界观，就是这种思考思想的模式啊。所以正如一些人所建议那样，这些批判不仅是一种分析的工具，它是一种哲学，是一种世界观。那你学到适用就知道它什么事情，就是用这样的世界观来看每一件事情啊。所以呢，其实我刚这些呢资料呢是从这本书啊 Fault Lines 断层线呢，是一个很有名的黑人牧师所写的哈，他也是一个在家教育者的，你可以注意 Vardy 是很有名的哈，社会正义运动与福音主义迫在眉睫的灾难。他说呢，我们现在就处在这个断层线了啊，你像地震那种断层线，当前时刻类似于两个人站在主要的断层线移动之前的两侧啊。他提到的其实这个断层呢已经在渐渐的拉开了，那这个会越来越，这个 gap 会越来越大，就看你决定你剩哪一边了啊。他在提出一个很大的一个警告，而这个断层线更是发生在现今的教会里面。
我们在战争里面，如果白人需要检查他们的特权，那么基督徒很快就会被要求做同样的事情。不要误会，我们正受到攻击。哇，就是一个先知性的说法。今天你要是白人，你就是有这个白人的特权，所以你要去检视自己你有没有特权。那其实下一个就是基督徒，就是教会了，因为这个白人跟教会这个是以前掌控的。所以呢，我还没有时间全部去读完啊，大家如果有兴趣啊，这个 Four Lines OK 刚刚才出来的哈，里面很多现在正在发生，或过去，当然过去这些特别是在教会里面所发生的事情。我想我们今天为什么会在这里学这个课，很多时候我们在教会里面觉得都没有讲到这些事情，或者是很多知名的牧者也不提这些事情，他都有提到这些问题，就是在这个断层线的哈。所以当你决定了用哪一种世界观来看，就决定了你站在哪一边，然后你会去注意啊，这个 gap 这个断层是越来会越大的哈。当然他的书里面提的是比较有点比较悲观的了哈，因为他看到这个特别是在教会里面这个思想观念是越来越不一样的啊，所以只是给我们一个提醒，我们要知道这个世代啊，我们正处在这样的一个断层线里面。 OK 啊，那是我对这个补充哈。那我们再回到马克思的宗教里面呢，其实我们就知道说马克思这些就是一个宗教信仰，在原始的状态的呢，伊甸园就是在原始的共产主义的状态，哇！然后呢，什么是原罪呢？原罪就是私有财产的分工。那救赎呢？你就是要破坏这些生产资料的私有制。所以，谁是救世主呢？无产阶级。将天国带到人间，审判是革命的日子，不是悔改。抱歉，所以你就看到，就是说这些都是宗教的观念了。马克思主义是神国的世俗化的愿景，这是人的国。马克思主义承诺解决人的困境，创造生活在理想社会中的新人。那其实你就知道说所谓现在那个 BLM 呢，刚刚那个批判种族理论，其实都是延续这个马克思这个思路来的。无数受马克思主义启发的革命失败了，为什么马克思主义仍然如此受欢迎呢？正是因为马克思主义的目标是本质上的宗教需要，而从而利用了人类的救赎欲望。所以我们要今天我面对这些各种思潮观念，我们要看到后面它真正的一个宗教的需要。所以呢，其实呢，我跟很多年轻人在谈这些堕胎啦、同性恋啦，反正你去做这些社会上议题，其实他们讲的时候都哭了，你知道吗？因为他们很在意这些事情，他不是一种，他们真的很在意。他们想帮助这些人，他们看到这些人好像得到很多这种不公平的对待，所以我相信我觉得我们在讲的时候，我们不要一下子就好像说这些人都是无理取闹啊，这些人都是怎么？是的，他们是被这世界的神给迷失眼睛。可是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动力、这样的事情呢？因为这是一种基本上是一种宗教的需要。所以我们要看到这个层面，而教会呢也要看到这些需要人没有被满足，我们提供的信仰，我们提供的福音有没有去谈到这些问题？其实是有的，只是我们不敢去面对，我们只谈到这些很安全的这些地带的问题啊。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们要去理会的体会到了。所以另外一本书叫 Why You Should Be Social， 他就提到就是说，其实呢现在年轻人他们就是又继续有这样的一个需求，他们说这一次我们会做的不一样。 OK 啊，
将马克思主义应用于任何您想要的国家，最终你会找到古拉格。哇，希望我们不要走到那个层，但是就是说至终啊，我们上礼拜也提到的，你最终要就会不计任何的代价要达到你的目的，因为你认为是好的，所以自由就没有了，反对者就被关进这个集中营。结论是马克思世界观有致命性的缺陷，他与现实不符。马克思本人也承认他的哲学在实际生活中与一切矛盾。他们就像保罗不幸的生活，就是说知道真理却仍然阻挡他。我觉得这 Carlson 给我们一个很大的一个帮助，就是让我们看到，就是这些理论听起来都非常的迷人，都非常的好，但问题是它与现实不符，与人类的本性不符，与人类的罪的被受影响不符。啊 ，OK。Gracie, I love you, and I cannot let you. 好，下一个我们就谈到更棘手这个性的问题了啊。他提到说，其实性呢也是一种救赎。一种拯救、啊、其实我如果没有这些乔克认为是我是不会知道这些事情的。他就提到这个 Margaret Singer， 他坚决反对那种宣扬节制的、自我克制压制性的道德主义，并将基督教伦理描述为克己的残忍道德和罪。他希望用自己的性解放道德来代替基督教伦理，并承诺性能量的释放是人们找到内在平安、安全感和美丽的唯一方法。哇哦，你知道这个信念是多有 powerful 吗？所以这是开始一个性解放的，不是只是说啊我们要想怎么样怎么样，他是在告诉大家原来的这个基督教呢在压制啊、哦、只有说性的关系只能在婚姻里面，其他就不行啊。而且甚至早期呢，当然教会的基督天主教很多提到说、啊、性的关系只是为了生孩子，没有什么这些pressure 可以言的哈。那他就提到说这个都是在一种压制的罪，只有真正的性的解放才能找到救赎。所以他说道德是万恶之源、啊、自由的性表达是救赎之路。他积极的鼓励堕胎，他说 No woman can call herself free who does not own and control her own her body。 如果一个妇女没办法完全来控制他决定他自己的身体的，他就没有得到真正的自由。所以我们要知道说我们今天所面对的这些不是你三言两语就说那个不对了，因为他反的是在对抗你原来圣经所讲的一些道德，说你那是万恶之源，只有现在这样自由的性的表达是人类的救赎。所以这是一种性的上升的神话，性是终极意义和医治之源，是救赎的方法 freedom。 那我们就看到了，你看现在这些杂志就提到、啊、新一代如何重新定义性别的意义呢？我有一个伟大的盒子，我自己定做的，我自己来定义我要什么性别。所以我们活在这样一个多元性别的时代。昨天我们才看到这个新闻，对阿根廷呢已经出生证明会有一个 X 了，不是男跟女了，阿根廷已经正式有这样的一个 ID 了哈。那我们要知道这个现在的观念是什么呢？就是性跟性别是 sex and gender 是不一样的哈。有没有人谁能跟我们讲一下，就是说现在社会上的定义这个性这个 sex and gender 是哪方面的不一样？你们谁愿意帮忙回答一下，性是什么？ sex
sex 指的是什么？是男女与生俱来的差异。OK， 你生下来男女的这种的器官的不一样，这是性。那性别呢 ？Gender， gender 是怎么决定的呢？好吧，我就是指在两性文化社会环境下所产生的差异。OK， 所以呢，为什么现在就叫 gender issue？ OK。就这两个字哈，会有这样的一个不一样的概念哈。这个应该到现在大家都知道了哈，如果再不知道的话呢，真的是啊，我们要知道现在所生活的 L 就指的同性女 lesbian 同性恋 ，G 是 gay 现在男同性 ，B 是 bisexual 双性恋 ，T 是 transgender， 其实也是现在的潮，你也可以看到这种一种潮流的是。然后 Q 不确定了 ，Plus OK Plus 那继续下去不晓得多少种类哈，啊，所以这些我们会常看到这样的名词哈 ，LGBTQ Plus OK， 那你知道这个 Facebook 脸书上的有58个种类可以选你的这个性别的哈，很多时候你这个叫不出来的啊，那这些呢？就是有一个观念在后面，有一个性别的光谱哈，这个光谱就会移动的哈，不是只是在一边是男的，一边是女的，人都在这个光谱里面有一些组合哈。那这个观念呢，是从金赛来的哈 ，Kinsey， 他被称为是性革命之父，哎，他在1953年、1948年分别写了。两本书，一个是女性的性行为，一种是男性的性行为，啊，所以你就知道说，每次你听到什么一些思想观点，你就要问说谁说的，然后你就要问说什么，这个是根据什么理论，然后圣经怎么讲，啊，一套思想观念一定有人先发展出来的，啊，那他呢，就在印第安大学成立一个。变成一个研究院了，哇，很多人就去学这个了。那他这是有这个金赛量表的，就是从零到六就有这样的一个倾向啊啊，我就不谈，就是你知道有啊，你可能这个时候多一点男的，那又多一点女的啊，这种不同的这样的一个 scale。金赛是一个虔诚的达尔文主义者，他认为人类是从动物进化而来的。因此他们之间没有显著的差异，所以你就知道说很多时候一个前提知识进化来的，这也让我们要有一个警觉，孩子们或是我们自己到了学校没有一个独立的，你如果今天花了那么多时间拿到一个博士学位，其实所学的大部分是从进化论的观点来的，然后这个他因为有博士学位了啊，大家就认为他是专家了，那就他就讲的话就有分量，那他后来就按照他的这些想法观念就变成社会的主流的思想概念，那主流思想概念以后就变成一个法律所制定的，然后最终呢教会也会把这些人请来到教会里面来讲这些事情，你就发现今天我们这不就是生活在这样的一个世代吗，啊，那最终其实是进化论在掌控的一切了。这些数据就让我们看到说这些思想观念不是讲讲好啊，让我们骂一骂而已，都是有实际的影响的，这是今年的数据出来 Z 世代中有1/6的成年人认为自己不是异性恋，哇，而且这个是指到18岁到23岁的这年轻的世代，那你18岁以下我想这个可能又更高了，而且你很有意思哈，你在这有16%人认为自己是 LGBTQ 呢，里面呢有72%的人认为他们是双性恋，所以我就像我刚刚讲的这个 gay and lesbian 这些其实呢就是同性，其实已经过时了，现在是你爱怎么样就可以怎么样子的啊。
所以你就看着这个世代的思想的观念 的改变哈、啊、以前我们就说哎，这个同性恋只是占了很少的比例嘛，所以我们应该包容他们嘛。好，你包容的结果不是只有包容，你是现在开始在提倡，那你就可以看到从 2.0 到 3.8 到 9.1 到 15.9， 那可能会就继续再下去啊。那怎么来 promote 呢？其实教育是一个最大的一个主要的社会工程，这是纽约市的市政府的网站啊。我们在讲到教育的时候，我在跟这边提到，这现在你会说为什么这些 会有这么多的增进呢？其实都是有一个地方 去 promote 的嘛。这些资料都是啊、一个姐妹她在纽约市的政府的教育局工作啊、拿来给我的哈。那他就跟我说呢，他在教育局里面受培训呢，就好像在我们在教会里面培训一样。讲完以后呢，分小组，小组里面要小组讨论怎么样去支持 promote 这些事情，然后还不够，每个人要一一上台拿着麦克风来宣讲，他要宣告怎么样来支持这个。他说他是在吓坏了哈，他就躲到厕所里面去，然后后来他辞职了。所以你要知道说，如果这是整个教育机构单位在专心的 promote 的事情，那我们的孩子在学校有招架之力吗？以前是 ABC， 现在是 GABC、哎、然后以前是公主跟王子过了快乐的幸福的生活，现在是公主和少女和公主。而这个是西雅图东区的学校所用的教科书啊。我这是很快的奇迹，就是一个实际的例子哈。你可以上网去查一下这本书到底是什么。这是我青少年团契一个高中女孩子跟我讲的，她在纽约一个很好的特殊高中读的，要英文课要读这本书。你就是说，如果这是你知道这是我们的孩子在学的话，我们怎么样比 Facebook， 就好像说你今天我真的是要在这里，为什么要做吹号者呢？这种不是单单只是黄色书刊而已，这都是非常错乱的。这些这本书提到说父亲接受他与父亲的复杂的关系，本书描述了性取向、性别角色、自杀、情感虐待、功能失调的家庭生活，以及文学在理解自己家人和这样的作用的主题，都是非常非常特意的要把孩子们这种纯真的思想观念给强暴的，给强暴的。哦，我只是用的比较真的，我真的是。我希望借这机会能够让父母能够醒过来。我们今天不是说让我们的孩子 在学校里面传福音做见证，他们是在被思想的强暴、啊、我前几年去台湾、短宣的时候呢，是在学校里面的后面的、啊、所以台湾这一方面做得更加的前卫，所以台湾是亚洲第一个合法化的国家、啊、同性。所以让我们知道说这个世代，我们大人们在那边高兴的唱歌跳舞的时候，孩子们却是被这世界的思想观念给夺去了。最近我要接受这个，以前我讲过拯救男孩、啊、我下一次 我要讲一个拯救女孩。哇哦，这个就非常可怕。我要活出我自己，你知道这个也是今年的 Time Magazine 的封面文字、啊、你知道这个是谁吗？这 Ellen Page， 有没有人知道他原来是谁？你们可能大家都不知道，我没有看到这个我也不知道。可是呢，这是原来一个加拿大很有名的 Ellen Page， 这是第一个、变性的人在这个 Time Magazine 啊。
这本书呢不是基督徒写的，但是呢他在提出这个警告啊，他叫Irreversible Damage, The Transgender Crazy Seducing Our Daughters, 不可挽回的伤害。变成盖在那边了，我都有不能忘起来了。然后呢他尿下变性狂热引诱我们的女儿们，他这里提到这个性别不安症。其实我在疫情呢，我而且最近几年我真的接触到很多，特别是父母跟我讲女孩子在这个忧郁症上面自残啊，这些啊都是其他有致的。哦，怎么不见了？OK, 看到哈 ，Yeah, 你看这个书上提到很有意思，他说在2012年之前根本没有关于11至21岁女孩发展出性别焦虑症的科学文献，在2012年之前是没有这些问题的啊。对于这些女孩子来说呢，跨性别意识使她们免于焦虑的不懈追求，她们满足的最深层次的接受需要，过分的快感，诱人的归属感。因为这个其实他提到很多，这是因为这个 iPhone 出来以后呢，这个网络社交媒体出来以后，很多这个女孩子就很多焦虑啊，那在网络上就很多人就透过这些变性呢来帮助他，这是一个拯救的方法啊。一场精神健康危机，今天青春期的女孩痛苦不堪啊。啊，你看这个数据呢，我就不知道，你就看到，我真的希望用这些来提醒，来警醒我们做父母的，做祖父母的，不要再让因为我们自己的生活方式，让我们的孩子在被世界来屠杀。我真的想被世界来屠杀，啊。这些自杀的高中生人数增加了20%，这些忧郁症这些。我想很多都是在教会里面遭受打击最严重是十几岁的女孩，她们患忧郁症的比例是男孩子的3倍，自2010年以来10岁到14岁的青春女孩子自杀率上升了 189%。 怎么会不会呢？你像我刚刚他们读的这些书都是在讲这些事情的，他们的在学校要他们读的书都是在讲这些很错乱的很乱七八糟的家庭的关系，被你怎么会不忧郁呢？这个我就其实这些比起来都已经小 case 了，我就不说了啊。所以呢性别跨性别主义无法兑现支票，它掩盖了真理与幸福，它只会导致更多的破碎和痛苦，毁灭和破坏。测试一个世界观是否为真的方法，就看它是否与现实生活相符，我们可以靠它生活吗？所以我举的这些例子说，你看当世界用这些错误的世界观强注在我们的孩子身上，结果呢、哎、那本书为什么叫做这么无法改变呢？因为现在就是说呢，很多孩子呢他未满18岁就可以去做这些变性的手术，就可以做这些荷尔蒙的调整，不需要父母的同意的，所以他才说这种伤害是没办法扭转回来的，因为您这个手术一做以后就没办法改变。这是我们今天所面临的很大的一个危机啊。最后真正的救赎，我们大部分都是基督徒，我们这只是回顾一下，我想大家都可以知道了、啊、我们重要就是说我们常常在教会里面讲的这些我们却忘记了忽略了世界上怎么样在攻击我们、啊、那基督教是以正确诊断人类困境作为开始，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基本问题是一个道德的问题，我们在圣洁的上帝面前感到内疚，而且这个不是只有说基督徒才要去面对，而是每一个人、啊、基督教对罪的问题提供了一个唯一的答案，
这不仅是一个理智答案，它改变了生活，所有其他意识形态都是苍白的模仿。基督教提供的救恩是立于事实，历史的事实。我们知道是耶稣基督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三天又复活的，不是只是一个理论啊。上帝的救赎并不会使我们转变为不同的东西，而是我们恢复了最初的创造。救赎、复合、更新和重生、复原，从罪恶中解脱出来以后，我们才有能力帮助将基督的复原带回到整个创造的秩序。所以最后，只有基督教才能提供真正的救赎，恢复我们被造的状态，以及给予我们并与神永远和睦的盼望。没有其他世界观能指出人类真正的问题，我们灵魂中罪的污点，没有其他世界观可以解放，可以释放，他提到那个例子，我们有能力帮助将基督恢复带入整个创造的秩序。所以今天我们要看到，只有基督教的信仰，圣经才给我们一个真正的救赎。但是这个世界上充斥了太多这种错误的救赎在吸引我们，怕我们今天学到这个知道以后，我们才能真正的重生救赎，以后我们才能够开始往下走，从下礼拜开始我们怎么样复原，所以我们今天 OK，我们都知道这个，我们在基督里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哦，还有这，大家都听过言佑轩嘛？这个几年前呢，这是很久了，2012年吧，邀请他们来纽约，这是我承办的在我们教会，他们全家来做见证，我还帮他这个翻译。那他写了三本书，我想大家应该知道他的见证吧。他原来是个同性恋的，父母也不是基督徒，后来真的被神大大的改变了，他就跟他妈妈写了一本书叫《不再是我》Out of Our Country， 然后后来又写了一本书叫《Holy Sexuality and the Gospel》。他信主以后呢，他是在监狱里面读了圣经，信主，然后他一直要找到说圣经有没有答案，有没有说可以继续他这个同性恋的生活方式，但他找了没有。但是呢，他说同性恋的相反不是异性恋，而是这圣洁的 sexuality。 那其实我一样，我们不是说今天不是说我们是异性恋我们就高等一点，重要是我们对性有没有圣洁因为他有很多可以来帮助我们，那特别是他个人过去这样的经历，有七八年的时间呢，他妈妈一直要跟他传福音呢，都是被拒绝了，被赶出来了。他爸爸拿圣经去给他，就把他丢到垃圾桶，但是他母亲没有放弃，这是他母亲的战情室，他母亲的祷告室，每天他在那里就为他的孩子来祷告。但是他有一个祷告，他说呢，上帝啊， whatever it takes，不计任何的代价，只要让我的孩子能够回到天父的家，回到我们的家。父母们，你敢做这样的祷告吗？他跟神说不计任何代价。结果呢，祷告了八年以后呢，他的孩子终于打电话回来了，因为他被关到监牢里面去了。他是贩毒的，刚好进了一批货，就被 FBI 给逮到了。他被关到监狱里面的时候，所有的朋友都跑光了，没有人可以要理他，他最后只好打电话给他的母亲。他母亲接到那个电话，真的感受到那是神听他的祷告。他就说，我的孩子现在终于在一个安全的地方。那他也发现在进了监牢里面才发现他得了艾滋病，但是这么多年的感谢主，他还活着。后来他就成了神学的博士，他在这里面后非常一个大的一个改变，我觉得这也是个很好可以给我们一个帮助跟见证，不管你孩子离家多远，
持续持续不断的祷告，一个母亲的祷告终于把这个孩子给挽回来。他那个中文本的不再是我呢，我很这个有这个荣幸呢，他就请我来写这个序，这是我帮他写的啊。不再是我是一本描述回家旅程的书，家是我们出生和成长的地方，但因为罪的缘故，我们都如羊走迷，个人偏行己路，使得我们离家越来越远，以致回不了家，甚至不愿回家。特别是在华人一昧追求成功的观念下，往往牺牲了夫妻和亲子间的关系，而造成许多流离在外的浪子。本书的作者用他们亲身的血泪经历向我们见证，当我们透过耶稣找到天父的家，上帝也将带领我们回到地上的家。我很荣幸能接待和安排作者全家到纽约服侍，他们的服侍大大地祝福了许多人。我们都是罪人，但好消息是只要我们愿意回家，我们会发现在天父的家系满了黄丝带欢迎我们回家。不论你离家有多远，本书将带给你盼望和力量，走上回家之路。真的盼望让我们知道，不管我们离神离家有多远，我们都可以回家，而且天父这等着我们回家。